我觉得在所有的喷子里面，大鼻屎就是最厉害的。等一下，这把枪除外，直接卖了。那还说啥？带上消耗品，直接启动。不知道是这把枪本身就强，还是我本来就适合玩这把枪。小针一扎，直接出针。左边没人架我们，那就可以放心大胆进辐射了。前面电梯口有2个人打起来了，那我必须插一手呀，就在脸上。刚好被躲掉了，不要走，想走就走吧，你的盒子归我了。咋就有个破6头又来脚步了？赶紧缩回去。虽然是左手位，但我也不怕你，开镜打2枪消耗一下。哟呵，你是真不怕呀？现在慌了没？还想换子弹？直接给我执行！我球卡德尔掉了，这咋又来一个？赶紧回去掐大雷吧。是个6套，那还掐鸡毛，顺手的事儿。听枪声，刚刚下电梯那小子在清小怪吃箱子了，舔完包赶紧下去找他。兄弟，你是不是以为自己老神秘了？跟我的轮椅墨手说去吧，还给我丢烫烫瓶，吃我大雷吧。掉了把枪机调试的 AUG， 卡德尔直接换掉，送我都不要。但是捡还是要捡的，不能便宜卧底，7级给卧底穿得了。趁现在没人，把箱子都空一手。左边又把 AUG 淘汰人了，听枪声在外面，这都赛季末了，还不下辐射吗？来把我的孩子们寄存一手。不是这墨手的声纹，上面的人机在下面也显示，吓我一跳，我还以为有老八呢。逗我呢？这爆率也太不呢了吧，这么穷呢呀，这爆率才对嘛，你最好一直这样。好久没给维列做全身SPA了，今天来做上那么一回。刷完正想开箱子，前面电梯口来脚步了，赶紧出来架一手，就在前面磨几枪，然后再掐大雷巴。小炸再来一颗。还是小炸被我吓回电梯口了，他现在非常的怕我，过去把他解决了。兄弟，你当我看不见你是吗？鬼鬼祟祟的，正好拿你耍波小帅，高手从不看回头。掉了个单词条的扛毒金甲，依旧不能便宜卧底，捡上，直接把我的金甲跟卡德尔藏在神秘大野点那边。来了把 UZ， 应该是个卧底，但这枪声方向好像在我刚刚打人的地方。没事儿，一个气头跟一把 AUG 罢了，哪上也打不过我。回来把 BOSS 王的箱子给吃了。不是逗我呢，光子，这啥爆率？我都快被饿成番茄干了。算了，去找那个卧底吧。把枪丢了，卧底，我给你辐射粉666，拿着我的枪还打我，你什么意思？雕虫小技罢了，去死吧！现在知道丢枪了，晚了。我这刚打完一个 BOSS 王就来人了，666偷我家是吧？这小子应该是个卧底，肯定要捡我维列打的装备。哎，我给你了，让你有点机会来战胜我。看声纹，人就在脸上，掏大鼻屎来打他，先吃我一颗丝瓜蛋。哎，我敲，火气挺大嘛，还请我吃大雷巴，那我再给你整几颗消消火。拿大雷巴蹭到我了，也要被我蹭蹭哟，还想跑，来不及了。先吃我一颗大雷巴，炸到了，再尝尝我的大鼻屎。辐射应该没人了，这帮人都不下辐射，来把矿挖了，去把狗洞吃了。哎，光子你就搞吧，3轮矿只有3个红，均匀分配这一块，还有谁比我更黑？这把出辐射只有600万，太不呢了。小包换上，直接刮地皮。这把委托的潜艇被别人开走了，来商店买个电话跟变卖。这还是迷雾荒岛的地皮吗？我的印象里，迷雾荒岛可是香香爆红啊。开完直接过来品尝美味的营养餐。哎呦我去，不小心露脸了，禁止哈老公啊。再过来给这2根下降洗个头。哎呀我去，这2根现实人不错，小费知道给个红。吃完蓝海湾，再去地下把红卡给开了。红卡对我好点，这把都穷死了。开了60多万，还行吧。摇矿车去救接瓜，出来开了4个箱子，甚至1个子都没有，还是上来找狂杀列夫谈个商务吧。太小气了，只给1个粉。还好身上还有张黄卡，直接过来吃了。666，谁给我黄卡偷了？应该是潜艇那小子开的。你都吃潜艇了，还要吃我张黄卡，太狡猾了。巅峰时期刮了一整个旧街，只有2粉。还是来野电路制作一下美食吧，把辐射前的紫矿全部放进去合了。太香了，这里是天堂吗？这辈子没吃过这么肥。今天这么多客户，就你最小气，小费也不给，还得打你放的飞机。不给小费就算了，私房钱还这么少。来把
电话放了最后一点时间，顺便可以把科学馆给开了。你身为黑卡圣地，给我来张黑卡不过分吧？怎么是2个子？我要黑卡，2个子也不是不行，很肥很肥。打了40多个人机，总算是出粉了，太呢了。我只能说谁的爆率有我高，开了整个科学馆2个粉1个子，爆率最高的一集刮地皮1个红都没有。再来商店把变卖给买了，哎我去，居然刷红了，这可是99成稀罕物呀！这装备都没人要，谁呀？这么奢侈，减上，美滋滋。电话来了，直接撤离。迷雾荒岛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这把净收益看似只有830万，实则我还有1张黄卡，1张红卡，2张卡都出100万，那我这把就是1000万撤离。等一下，我还有2颗盗版的能源电池，只要启动机甲时不被发现，一把机甲500万，那我就是2000万撤离。